大家好，几个月一次的平衡性调整终于又来了。这次单独修改的是海龙斗罗。不用说大家都应该知道，这次是要改强了，因为它已经不能再弱了。海龙可以说是游戏近年来最失败的一个产品，几乎是一上线就失业了。不管是 PVP 还是长途，几乎都没有人在使用。虽然这对玩家来说并不是什么坏事，难得有这么一位不需要抽的魂师，大家也都乐得轻松地继续存卷。经过了数个月的沉浸，随着海马斗罗即将强势上线，海龙斗罗终于也坐不住了，立马找上了策划要求调整技能，否则他这个七圣柱之首的面子就要挂不住了。策划想了想也觉得有道理，于是就回应了海龙斗罗的要求，把 PVP 用的巨蝎系魂环2222给重新修改了一遍。第一个修改的是巨蝎系第三魂技普攻，这是四个技能里修改最小的一个。海龙的普攻会攻击敌方单体，原来的技能是目标身上的海神诅咒要低于三层，海龙才能为目标附加一层海神诅咒。修改后拿掉了低于三层的限制，现在海龙也可以为对手附加六层海神诅咒了，不再被三层顶线限制。第二个改动的是巨蝎系第一魂技，官方直接重做了这个技能，新的技能效果是海龙会消耗全部魂力，对敌方全体造成每一点魂力 149% 攻击力的伤害。正常情况下满魂力是5点，可以打出 745% 的伤害，若成功击杀目标，则对其余目标追加海龙 100% 最大生命值伤害。有时真的不晓得这些最大生命伤害是怎么计算的。海龙有最大生命提升，生命本就比一般魂师高，如果真按技能描述所说，那岂不是杀掉一只就可以全灭其他魂师了吗？应该不会有人的生命可以比海龙更高了吧。若未能击杀任何目标，则该技能造成的最终伤害提升 30%， 最高叠加 90%， 击杀后增伤会重置。十万年魂环效果，前三次使用该技能时，最终伤害额外依次提升 30%、60%、90%。假设前两次使用技能都没能打死人，那么在第三次使用魂技时，就是海龙整场伤害最高的时候，会同时拥有 180% 的最终增伤。使用三次过后，十万年的最终增伤效果就会失效，之后最高就只能达到 90% 的最终伤害增加。接下来修改的是巨蝎系第四魂技，一样是重做了，改进非常大的一个技能。海龙一样会进入三回合蓄力，但和以往不同的是，以前一旦蓄力就无法攻击，若选择攻击就会消耗完所有蓄力层数发动攻击，之后又得重新蓄力，几回合才能攻击一次，效率非常低。新版本的蓄力使用后，接下来的三回合内每回合会提升海龙 6%、 12%、 24% 当前生命的攻击力，降低 30%、 60%、 90% 受到的群体伤害。同时在这三回合内，海龙第一魂技的最终伤害也会获得 60%、 120%、 180% 提升。蓄力期间海龙可以攻击，蓄力并不会中断，这个改进简直让海龙脱胎换骨。蓄力的群体减伤也比以前更高了，而且还拿掉了受到单体伤害会增加的这个弱点。蓄力的第二和第三回合，海龙斗罗发动第一魂技前会先移除目标身上的伤害免疫状态，这下什么盾都挡不了海龙的攻击了。十万年效果，蓄力的第三回合，海龙第一魂技会无视目标身上的受伤降低属性，这就相等于你需要赤裸裸的接下海龙结结实实的一击，无法使用护盾免疫，也没有任何减伤效果可以在海龙面前起到作用。虽然新版本的海龙可以在蓄力期间自由攻击，但它最强的一击还是在蓄力的第三回合。由于魂力会影响海龙第一魂技的伤害，所以也不能随意攻击。将魂力积蓄起来，
留在第二或第三回合才出手，才是比较明智的攻击方式。海龙在首次使用第四魂技时，会立即获得新的回合，白送一回合，这样一来就可以缩短第一次爆发的时间。接下来是巨蝎系第二魂技，一样也是打掉重做，被动会提升海龙 40% 最大生命。敌方每累积拥有一层海神诅咒，提升海龙 3.2% 最大生命。在敌方满员都有六层海神诅咒的状态下，最大可获得 115% 的生命提升，加上初始提升的 40%， 这已经是破 150% 的生命提升。新版本的生命提升上限比旧版的整整多了一倍，旧版的技能会在一开始就将最大生命提升到 70% 的最高值，然后每回合急速下降。新的技能则会随着海神诅咒的层数缓步上升，然后再随着敌方人员减少才会缓步下降。新版本的最大生命提升虽然比较慢，但却可以比旧版本更加持久和稳定。海龙首次行动前，或敌方平均拥有二层海神诅咒，海龙行动条不会受到敌方影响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在海龙首次行动前，任谁也推不动它。海龙前两次行动前，或敌方平均拥有三层海神诅咒，若被敌方选作技能主目标，则不会被该技能附加任何效果。但如果敌方使用的是群体技能，而主目标又不选择海龙的话，还是可以在海龙身上附加效果的。海龙前三次行动前，或敌方平均拥有四层海神诅咒，海龙免疫控制。其实以上的这三个保护技能，旧版本也有，但在海龙行动三次后，就会完全消失不见。新版本加上了海神诅咒的条件，让这些效果得以在海龙行动三次后，依旧被保留了下来，这是质的提升。以波塞袭叠海神诅咒的速度，是完全可以在海龙耗完行动前就达到目标的。十万年魂环效果，若敌方平均拥有五层海神诅咒，被动获得的生命提升效果会再次提升 100%。 这么一来，海龙的生命提升已经是旧版的两倍了。生命提升也就意味着熔融神光护体的保护效果会更好。在熔融的神光护体保护下，单次受伤低于生命 15% 的伤害全都会被免疫。在熔融的左腿专属魂骨加持下，只要熔融不死，强攻魂师就可以永久处于神光护体保护，而且还可以每回合反击一次。虽然无消耗反击的第一魂技会因为不使用魂力而伤害有所下降，但它却可以反过来激活为击杀目标所获得的最终伤害提升 30% 效果。三回合反击刚好可以将增伤累积到 90% 的上限，再配合蓄力第三回合爆发最强的一击。这一次海龙几乎是彻头彻尾的将整个巨蝎系魂环都翻新了一遍，甚至连专属魂骨都特别为它重新打造。魂骨的初始效果是，海龙每回合开始时若处于蓄力状态恢复两点魂力。魂力是海龙的伤害来源，有了这块魂骨，即使队里没有任何能恢复魂力的魂师，海龙也可以在两回合回满魂力，进而触发第一魂技的最大伤害。四星效果，海龙释放第一魂技后会立刻使用第三魂技追击目标一次，这个追击主要是为了附加海神诅咒，并没有太大的伤害。如果用在长途，就可以加速海龙叠加自身海神祝福的速度。六星效果，第一个行动的单位为我方单位时，该单位首次行动结束时，海龙立刻释放一次巨蝎系第四魂技，提前让海龙进入蓄力状态，缩短了海龙第一次爆发的时间。海龙的改造是有效的，几乎将以往 PVP 的所有缺陷都改正了过来，就连输出也加强了不少。目前在 PVP 场上可以移用，如果有熔融的专属魂骨也可以挤进一线。蓄力第三回合，为击杀第三回合加上首三次使用的第三回合增伤，这个大爆发一旦打出来，基本就可以判定胜负。要么你把对手打残了，要么你打不动，
然后投降。这一次的加强其实不仅限于 PVP， 第四魂技神来一笔的改造也让它可以使用在长途上。1112将会是海龙新的长途配置。原来的猛兽系第四魂技只能用在收尾做一次大爆发，伤害本来就很有限。改成巨蝎系后，就可以用一回合行动来换取三回合增伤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